我伫咧讲歌星嘅故事，讲洪一峰加郭一男这少年兄，也当时讲了上界详细吼。啊，这拢是咱啊少年兄郭一男郭大哥伊家己本身，也当讲做一个整个的回忆。我听讲讲到伊囡仔时代的这个呀生活，也当讲是咱古早农业社会，大家拢是足艰苦的。当然，郭一男。这少年兄对咱台湾歌谣贡献嘛真大哦，讲南青足侪人拢捌买过伊的歌谱。我过来讲呀，郭一男的代志。郭一男伫咧二七岁一年结婚啊，婚礼呢嘛办了讲假风光啊，就算讲完成了伊的母亲伊的妈妈一个心愿，从此呢就袂搁再甲别结婚啊。结婚了后，郭一男看到真侪小说所写的呀，四位姑囝的哦，娶某啊，甲大家呢，足侪拢袂合这款的报道，所以讲一直逼伊赶紧娶太太妈妈呢，是毋是原来的这款的情形，伊真烦恼，因为自细汉伊生活就是甲妈妈毋捌分开的啦，就是讲困母仔囝嘛是做伙，一直拢毋捌分开过。哦，忽然间面临到娶某了后爱甲某困这款的变化，家人真惊妈妈呢无伴，就交代太太爱用心呢，一定爱照顾妈妈。但是好像就渐渐我那有出问题，一时吼唔知变哪时好。个另外一方面，就将出版这个歌谱，赚到钱就打算买，爱来买一间啊砍头，买一间啊厝。哦，妈妈，哦，啊，当然两边会当来来去去，卖几工拢做伙，避免大家心部的冲突。后来找到新生街大南感觉的边啊，有一间啊算别墅啊吼，啊就甲买落来。结果新厝买了后，伊甲伊的太太。啊，就搬去住，啊，结果妈妈煞无爱搬去啦。家人想想讲，安尼嘛好，大家辛苦，卖住做伙吼，啊，自然就袂有啥物摩擦，会当相安无事啊。新生街这个厝，就是后来作为南青音乐教室的一个地点。包括新生街了后，甲文轩两个人，拢想要买一下机车，嘿嘿嘿，奥多麦啦吼，伫较早搭奥多麦。就真正了不起啊！呢，伫咧当时中正路有一间伫咧卖斯柯达的这个店，文系选到日本诶，这个90cc 的这个呀斯柯达，或者比克达啦吼。郭一男呀想要买来啊，那出差的时阵通好骑，伊就买105cc 意大利的哦，较早这个哦斯柯达这南美达，哇，这嘛是安尼，会当讲真怕啦。绝对比即卖迄个自家用的搁较怕。文熙嘛介意郭一男所选买的车，只是讲因为家己吼，敢若讲啊，着散散啦，啊，骑90啊，吼，比克达就好啊，较适合。后来才知讲文熙啊，骑车嘛爱水，买机车了后呢，也将这个双人座吼，咱机车这个座椅中间拢有一条带。伊就将迄个带甲提掉，本来中的这条带是了哦，咱载人吼，伊会当有这条带，安尼较载。啊，但是呢，伊即摆将中的这条带甲提掉，使坐伫咧后壁坐的人吼，无这个皮带通好扭。安尼呢，如果若是载小姐，因为伊无中的这条带通好扭啊，一定爱揽这个咧骑车的人，哦。就是讲，为着要那载小姐，啊，迄小姐爱将迄个骑车的人甲拦掉咧，哦，对这又拦掉咧，啊，所以讲从中迄条大甲提掉。郭一男非常佩服呀，文熙实在是有伫咧动脑筋设计。无偌久，文熙计划音乐的这个巡回表演呐，就邀请郭一男骑机车做伙到高雄，找同款是亚洲唱片歌星的颜华。然后当时伫咧露天歌厅演唱当中，文熙就有邀请伊参加巡回表演。哦，这是呀，郭一男呀所讲因少年时代啦。嘿嘿嘿，哦，迄句呐买迄个斯柯达吼，会当讲是真怕真怕。
咱来听这甘华所唱的《现代小姑娘》，也周丽青表演的演唱。心头乱纷纷，日落黄昏，就来心头乱纷纷。